田老师领的各位同学晚安，今天饭后学导读，现在9点了，开始了。恭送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。尽心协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。疾夫人间不是孝，违心护孝千里还。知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理共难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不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敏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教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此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亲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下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听使知孝后悔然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吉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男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教童难处见真孝，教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教师鳏寡亲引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乳上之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9天。大哉孝夫大哉孝，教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
练得十遍千个孝，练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罪三逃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辅南辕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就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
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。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，其夫人间不是孝，唯心护孝千里还，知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理共难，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，女德淑敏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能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下，入孝出涕自然酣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子知孝后悔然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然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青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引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，生前孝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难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辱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练得10遍千个孝，练得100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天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映
正好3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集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锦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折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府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劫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
为相于父母，为相为相于父母，为相于子女，为相于子女，为相于新冠肺炎疫情，为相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。祈求战争止息。自守自导。自所自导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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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乐师，各位前贤，后贤导读到这里，晚安。晚安，谢谢丽香姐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。好，大家晚安哦，拜拜。感恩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去了吗？感恩点上去这边。你家会前贤在吗？各位点上去，各位里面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聚，各位跳出去了。谢谢，再见。讲师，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哦。黄玲跟组长，晚安。